我叫张彤，是东南大学建筑学院的教师，也是一位建筑师。东南建筑发展到现在已经走过95年的历史，我们以服务国家、人才培养、科学研究、放眼世界为主线，系统梳理了95年的学科发展的历史。可以看出，整个发展的历程是对世杰所创立的学术传统和思想精神的持续的传承和发展。95年历史当中，我们为国家培养了12位院士、15位全国工程勘察设计大师、超过40位建筑学院的院长和系主任，包括在台湾和香港，长江大桥的桥头堡是南工的老师们设计的，这些都是在现当代具有重要意义的作品。跟齐老师下工地这门课，一份工作薪资是多少？报到一个月以后是国庆节，建筑研究所给我的奖金是500块钱。您对建筑圈有什么要吐槽的？建筑师失去了对形式的控制力和话语权，这个是职业的悲哀。做了建筑设计之后对生活有什么影响？建筑学这个专业跟生活实在太有关系了，它本身建筑就是承载生活的容器，学进去了以后你完全不能跟生活分开。有什么话想对现在的建筑学子说的？在建筑学专业里面学习的最重要的是设计思维，这是所有工程学科里面最复杂也是最高级的思维能力。这是我的研究生同届的同学，我们在1995年的5月份答辩毕业以后，在这个楼的门口的合影，站在中间笑眯眯的，表示很满意的是我们的老师齐康老师。这是我们在这个校园里面很幸福的一个时刻。这是1995年的暑假得到的这么一个机会，正好是在硕士毕业和上博士之前。安藤忠雄他得的应该是丹麦的一个建筑奖，然后他把这个奖金用于资助亚洲的年轻建筑师，然后去日本研学。这是在他事务所的照片。所以我想在一个建筑师或者学者成长的过程当中，在很年轻的时候可以和世界顶级的建筑师有机会接触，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种过程。我在绿色建筑或者叫可持续性建筑领域的研究一直聚焦于从建筑学的本体出发，以空间和建造本身来实现环境调控，尽可能的满足人的舒适度要求，减少对能耗的需求和碳排放。我们新近完成投入使用的海昏侯遗址公园的博物馆当中，绝大部分的外墙都是采用开放式的石材幕墙和石材的隔山遮阳幕墙系统，就实现了一个有效的外遮阳。那在博物馆的门厅里面有一面70米长的铜制的主题浮雕，它的上面是连续的天窗，这样在一个基本是幽暗的大厅的空间里面，会营造出像一个洞穴或者地质空间的这样的一种氛围。但是那个天窗是可以电动开启的，它为门厅带来基本是置换式的这样的一种肌理的柔和的自然通风。遗址公园里面另外一个建筑展示服务中心，如果从环境调控的视角来说，它就是一个由360度的环状的天窗引导的一个风光热的自调控环。在大部分情况下，这个建筑不需要使用空调，甚至都不需要人工照明，完全是靠建造系统来进行环境调控。当时我们得到这个任务是因为这个馆在它80年的周年庆的时候，它需要恢复对外开放，而西福全建筑师在1936年以前设计的这个建筑不具备在内部来设置安检这个功能的可能性，所以我们不得不把安检放在这个完全对称的广场上，而场地给我的限制也是
你必须要非常准确的来应对这棵树在这里。所以我们用一个屋面延伸下来，把这个桂花树给它环抱住，来形成的这个空间实际上是一个结，或者说是一个叫缓冲嘛也可以。因为外面是喧嚣的城市的街道，里面是美术和历史，我们需要有一个过渡。啊，这棵树我觉得给了这个过渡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承载。玻璃砖一方面是对西福泉建筑师用玻璃砖来做雨棚的这样的一个回应或者是尊重，另外一个也是当时的建造材料的这个规格，玻璃砖比较小，我方便运输，然后在现场砌起来也比较简单，所以用的这个材料。这个是用手工粘出来的预制的展甲石的质感然后做的 GRC 的板块，它的这个材质跟老馆的这个材质是可以完全呼应起来。有一个遗憾我必须要说，我设计当中是一对，你看这里东西所有都是一对一对一对，所以我跟美术馆说我们这儿可以是一个安检厅，这边可以是个文创产品，你参观完了以后从这儿进可以从这儿出嘛。但是后来建筑师总是这样，不是我们决定的，我们只能提供建议。海昏侯国遗址公园，我们在里面的实践实际上是两个公共建筑，是展示服务中心或者说是游客中心，然后另外一个当然是遗址博物馆。博物馆的形态设计肯定是受到墓葬文物当中多次出现的这个龙虎图形的影响，也采用了体现我们汉代艺术的这个造型风格和遒劲飘逸的线形的这样的一种形态，同时这个形态也是与起伏的地形的地脉走势是吻合的。展示服务中心的环形造型是受到第一代海昏侯啊刘和墓出土的那个龙虎凤纹的玉佩它的这个形态的影响，但是这些都不是直接的复刻，是结合功能材质、木墙体系来进行技术上面和设计上面的转化，